那今年是正好我们空气污染防治法公告的第40年 ，PM 2.5，我们是在101年的11月哈，才把标准定出来，也是我们定了一个年平均标准要达到15，那这个每天的日平均标准是35，所以有了这个标准以后，我们也在去年的10月1号每天哦播报，也就是说把我们。预报的情况随时在网络上告诉所有的全国的民众，所以我们一个环境即时通 PM 2.5的污染来源啊，我这边跟各位报告一下啊，事实上，空气是流通的啊，所以我们境外传输，PM 2.5大概是浓度的平均影响大概是占43.3%，那国内自己的大概是56.7%，那如果说把它分布污染源的话。还是以交通工具占37%最大哈，餐饮业10.8%，各位可能会来，道路扬尘8.8%，电力9.9%，钢铁4%等等，那我们营建工地的裸露地表还有12.8%，所以我们现在全省有多少个空气污染防治计划？我们超过300个，超过300个，一年投资超过35亿元。所以我们在今年的8月19号，行政院通过了清净空气行动方案，那这个是104年到109年的空气品质改善的一个计划。那我们透过这个计划，那大概我们要投资210亿元，再加上我们中央对于移动污染源刚才所报告的清空计划里面，因为移动污染源占大部分。所以我们在另外大概是有180亿，192亿元，再加200亿元，所以总共392亿元啊。这些 PM 2.5跟气候啊，跟我们的气象条件其实影响的非常的大啊。所以坦白说，空气品质好不好，绝对不是环保署一个单位能够做到的啦啊。那整个政府的主政啊的方向主轴是怎么样子，其实是很重要啊。如果说我们空气中闻到的是铅的味道啊，这个环境是不会好的。看一下资料，大概从云林县，从台中啦哈，大概重灾区是在台中到高雄啊这几个县市啊。那云林嘉义又是重灾区的重灾区的啊，在 PM 2.5，所以我想这更是值得我们去注意跟探讨啊，那怎么样子来治理跟改善啊？到底哪一个政党可以让台湾哈还给台湾一个干净的天空呢？哈，不论是国民党、民进党还是亲民党，加一个共产党啊，因为共产党会从大陆那边飘过来嘛，啊，哪一边做得好，我们台湾的空气品质会好一点啊。所以到底哪一个政党？有很多不同的看法，有人认为没有哪一种可以的啊，有人认为需要靠大家一起努力啊。所以我想，一个主轴跟定调是大家未来是要一个绿色环保的经济，还是要一个污染的经济啊？要绿色环保的产业，还是一个污染的产业啊？这一方面没有处理好，那我没有定调好，那我相信环保署也没有办法把事情做好。政府的这些行政行为，它基本上可以架构大概可以分成两个面向，第一个是这种属于紧急应变的措施，就是突然有一个变故过来，然后好。政府部门该有什么样的应变措施？像最近比较红的讲的什么 SOP 是什么？怎么去做？那谁该做什么？谁该做什么？怎么去应变？那第二个就是这种比较是长期性结构的改变，就像刚刚我们陈处长有报告到说，就是我们最针对长期 PM 2.5，我们有降，我们一个希望能够控管的目标是什么？这个是属于一种长期性的结构改变。那这两个是在政府的所有行政行为里面最长，就是大家可以分类成这两项。那今天我比较 focus 在这个紧急应变的部分，因为为什么？因为第一个是紧急应变，它其实在它这个 SOP 要启动，它其实是有它的启动标准，包括说你的值要到什么样的指标，那你的那个每个指标它的界限在什么地方，
比如说 PM2.5 增加到什么样的程度，那我们该做什么事情。所以它第二个就会涉及到说，好，今天启动目标到了，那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其实我们常常在紧急应变里面的目标就会是，我们要去避免这个紧急危难，然后让那个事情能够恢复到常态。所以大家比较常听到像是救灾啦，这些都就救灾就是一种很标准的这种紧急应变的行为。那它然后再来是这些目标有了之后，那相对的这个行动是什么，就会在这里。那长期的结果改变就会是涉及到说，今天我们针对问题的系统性的因果关系去做问题的界定，包括说空气品质不好，好，那我们就去谈说，那空气品质里面到底污染空气的那个东西是什么？那是从哪里来？怎么走？那我们要保护空气品质的那个问题到底是什么？那以及说这个会涉及到说，今天空气品质不是只有一个部门的事情，它其实是涉及很多跨单位或跨部门的这个协调，包括说环保署，就是中央跟地方的环保局跟环保署跟环保局的共同行动，或甚至是跨部会的，例如说那个跟国民健康有关的卫福，可能就等一下下一个论坛也会谈到的。那这个同样也会涉及到我们去怎么去设计这些指标。那最近就在大概前几天，环保署这边有提出了一个修正条文的公告，就是恶化的这个紧急防治公告。那我这边放了两个图，大家可以看到说，这个其实就是属于一种标准的这种紧急应变的行为。那紧急应变的地方在哪里？可以看到，大家可以看到，先第一个图，第一个图是这个针对 PM2.5 的那个分类，大概分级，大概分成十级。那从第一级最低的第一级，直到最高的十级。那每一级里面可以看到说，它 PM2.5 浓度是有标准的，例如说大于多少就是哪一级，例如大于54微克，那就是高级；那大于71就是非常高，就是危险。那在这一行就会看到说，在不同的级时候，那对于这些民众或是族群，他们有什么样的措施的这个防护的措施？那最近这个修的条文，它会放在什么地方呢？大家看到说，我们把这个等级里面又分成是它是属于预警、初级或中级紧急。那其实可以看到是把它对应下来的话，最近发布的这个修正是在于，当今天空气品质到了最高级的10这个位置的时候，那对不起。那他在今天环保署这边再把十级里面再依照它的浓度再分成它是初级、中级还是紧急，然后再有不同的这个跨部会的这个行动，包括说像教育部，他就需要去要求这些课程要去停止。然后这张表就是比较是更细致的这个相对应的这个防护措施。那这个就是属于一种比较是标准的这个紧急防护的事情。那再来是那种比较长期一点的那种结构性的改变的时候，就会包括说像是最近大家比较常知道的就是禁烧生煤或持有掉的条例，然后以及这些中部去谈就是签署了这个共同的这个禁烧的合约，这个宣言。那这针对这样的一个行为，中央部会其实也会有不同的方式来去做这样诠释，包括说像这个能源局，他就会谈到说这个是我们要去禁烧生煤或石油焦，它其实是能源议题。那环保署也有针对这样的一个条例，也去从法规面向去谈说这样的东西为什么是违法。所以可以看到出来说，今天在前面做紧急应变的时候，其实是比较显而易见的。大家看到有一个危机过来了，然后我们要去怎么去处理它。可是当我们去谈这种比较长期性结构的时候，它就会涉及到的是我刚刚谈到这个，你要怎么去界定这个行动的那个问题是什么？像禁烧生煤或石油焦，它是属于能源的议题呢，还是属于环境议题，还是它其实都有？那中间怎么去做协调，就会是一个，就会是在我们政府在谈这种跨域治理的时候的一个很重要的面向。那今天我再回过头来谈这个紧急应变，它的行为就会是说，它第一个是它的背后的预设是这个变故是非常态，就是它临时发现的，就像是风灾或水灾，它是一个非常态行为。那它是，所以我们因应这个紧急应变，它的行动也是临时性的，然后而且是看得到的，就是大家会很有感，就是哎呦那个动起来了，或者我们什么单位动起来了。那它的目标是以恢复常态为主，所以它相对它的问题就是今天针对这个长期性的环境变化或后续的影响，其实是紧急应变措施它是没有办法去做到的。
所以相对相同的，它的争议就会是在于说，今天我们在遇到这个像空污这个问题的时候，民众其实很多是对于空污有长期的疑虑。可是我们在媒体上或者是比较在公开的场合看到的是，政府是以应变的方式去做回应。那再来第二个是，我们应变的这个保护对象还是不是很清楚，那以及它会涉及到标准跟科学不确定性问题。所以我在这里就用一个例子来去谈这个紧急应变措施，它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结果。那我就用这个2010年的六轻公安大火这个事件为例。那这个事件大概其实从事件发生是2010年，然后一直到2014年，到四年的时候才做了一个环评的决议。它是属于一种已经发生事，它的定位上是属于一种已经发生事情的一个环评评估。那大概就是发这2010年的时候发生了两天的这个公安大火这个事件。那事件发生之后，这个附近的居民就会去举报说啊，这里我这边的猪鸭或是鱼群啊，或是那个文蛤死亡，大量死亡这个消息出来，所以环保署这边就启动了这些环评程序的启动，他要求台塑去提出这个环境调查报告书，然后要去确认说这一次的公安事件是不是有造成重大的影响，那目的是为了要去确认说，台塑他是不是应该提出因应对策。这个光是前面中间这个阶段确认是否有重大影响这件事情，大概就花了两年。为什么？因为在这里面，什么叫做重大影响？它其实光是重大影响这个本身，它就是一个争议。因为它主要争点就在于说，一开始的争点是在于这些公安事件是不是导致鱼群的暴毙，那有没有证据证明？那导致这些鱼群死亡的原因是什么？中间有没有什么因果关系？那台塑当然就是，他是强调的是说，今天这个东西是没有的，是我们这些公安事件，经过我的调查，我的厂区内调查，我发现我们有外泄，所以外面这些东西不是我造，那个死亡不是我造成的。那在地居民他其实取出的这个观点就是，他看到什么，他闻到什么，他看到爆炸，他有看到落黑烟，他也看到落尘，然后落尘之后他那个这些东西有死亡。所以他很容易他就直接去推断说这两者之间是有因果关系，所以在这个事情上面就一直的不断的在 argue， 然后大概 argue 了两年时间。那为什么会拖这么久？就是因为其实民众提出来的很多经验，所谓的经验证据，他看到什么，他推论什么，他其实在这个过程里面常常会变成是一种啊，他只能算是一个问题或现象，可是他不能当作是证据。所以在环评过程里面，其实碰到的一个最大的困难就是这些资讯不足。哪些资讯不足？包括说像环评委员或者是那次的一个专家，都认为说台塑在做这些环境调查的时候，他都把问题界定在厂区内，所以厂区外的这些东西他不去考虑。那他基本上某种程度也算是利用这种方式去不去收集这些证据，然后导致在这个环评过程里面，他缺乏了很多很多可以做判断的依据。那也包括说，还有像他的这些证据的产量，它其实不够。那这些东西不够，就会导致说，我们其实没有足够的证据证明两者之间的因果关系。那这个就会让环评在整个程序里面陷入一种科学不确定性的这个决策困境里头。因为你要做决策，你要讲它是不是有重大影响，其实你没有所谓的科学证据。可是这个东西后来为什么？就这个科学不确定，所以使得整个问题就开始导向说，那今天发生公安事件之后，我们要去收集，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去保全证据？可是那中间为什么后来这个决策又做出来？中间是因为有一个插曲，就是最高行政法院的判决。那这个判决就是因为当时公安事件发生之后，环保局他针对台塑有开罚单，那个台塑他不服，所以提出上诉，那。最后来台塑是败诉的，为什么？因为那个法院这边其实直接认定几个条件去判断。第一个是环保署它针对这样的罚单，它是基于综合去观察它这个污染排放的时间是刚就是在那就是在发生爆炸那一天，然后它的污染是持续的排放，而且是非正规的排放，然后而且它也看到用视觉方式看到很多大量的黑烟，所以根据经验判断跟推论。这个东西其实会对当地的空气造成污染，那这样子其实就已经可以去支持开罚单这个行为了，所以不必要再去提出那个当地是不是空气品质监测站这些相关监测的结果。那后来在这个
在这个判有那个判决出来之后，那黄明文就采用这个判决的说法，说好，那既然今天法院认定也不认定说这个罚单是有道理的，那就表示说你们真的造成这个空气的危害，对环境的那个重大影响。所以他在这边原本，刚刚还记得吗？我们刚刚讲到说，原本他的争所谓的重大影响争议是在于说，今天这个公安事件是不是导致余温的损失？他强调的是所谓的因果关系。可是今天后来做出了这个决议，他不是因为我们有更多的这些科学证据去所谓支持这个证明这些因果关系，而是在于说，今天我用了一个法院的判决，然后去强调它是有不良影响。那不良影响的对象就从原本很具体的这个余温的损失，变成它看起来比较没那么具体的一个空气。那这个是它的，这就是整，就是在设那个设计部分。所以在公安事件之后，它就导致了整个因应对策开始从原本大家民间去质疑的，你是不是对这些污染有影响，然后转向了说啊，我们去设计一套环境监测的计划，然后去再发，它的内容就会是说在。他目的是为了去收集证据，那内容是今天这个事件发生之后，那要去启动这些三阶段的环境监测计划，然后要调查这1000多项项目。所以这个应对策它产生的特色是，它变成是只去着重当下的这个资料的收集，可是对于这些原本民间这些在大家在谈的这个长期一起，包括说你这些有毒物质会不会在当地累积。那对健康风险影响，对这些牡蛎或是对三项子的影响，这些背景的资讯其实都不在这个设计当中。他就把整个问题就开始变成导向，就是因为这些我们强调科学证据，所以开始导向的是一种技术性的这种方式。那我这边在，所以这个是这个紧急应变的是一个特色。那我这边再举另外一个例子，就是日本四日市是气喘病的案例，这个是它其实跟我们的那个六轻或是跟高雄都很像，它是早期日本的一个石化工业区之一，那也是一样用填海造陆方式去进行。那大概在1955年的时候就开始出新建第一座炼油厂之后，就变成一个很大的一个石化工业区。大概是大概在这个位置，就在京都的旁边三重县这个位置。那个后来是气喘病，它是一个日本的四大公害病之一，而且这个公害病是唯一是因为空气污染造成的。那这个背景就是在1960年代那个是这个地方发生了很多这种气喘病的患者，包括说这种慢性气喘病啊、气喘啊、气肺肿这些东西。然后依照当时的这个环境调查也发现说，这也统计出来说，那个时候工厂的全年排放的二氧化硫这些东西达了13万吨。已经超标了大概5到6倍，而且有很多的这些重金属微粒或是硫酸烟尘。那这医师的调查，他就发现说这里的气喘比别的地方还要高，然后而且有很多在小学里面大概80%以上的学生都有闻到这些臭味、头痛、恶心这些的经验。那所以后来是就针对这个事情去提告6家大型企业。那这个诉讼大概打了大概5、6年的时间。那那个时候争点就在于工厂有没有责任，有没有过失，那废气跟健康之间有没有关系，这个因果关系。那后来法院判决是企业是败诉，为什么？第一个是法院认定说这里有家企业，他们其实彼此之间是有连带责任的，不能说今天我一家工厂比较少排了，那我就免除了我的责任。他没有，他是认为说你们这几家工厂，他彼此之间它是一个系统。是，所以你们都有连带责任。再来是，废气跟气喘病之间的关联，它有着流行病学上的因果关系，就是根据它的流行病学调查发现说，除了空气品质以外的因子，其实并不会造成当地的那个气喘的增加。所以它法院基于这几个理由，它是判赔这个，就判企业败诉。那败诉之后是它有哪些行政措施？包括说，第一个是针对这些。受害者，他们就提出了这个医疗费负担制度，就是由这些因为空污的麻烦，就是它是你很难去直接证明说哪一家工厂造成你的危害，所以它中间就透过一个第三人的方式去由市政府去负担这样的一个医疗费，然后而且它的制度设计是它是参考所谓当时的原爆医疗法，就是当时日本被丢原子弹之后，然后针对这个原子弹被害者。
他们就提出了这个拥抱医疗法。那它的设计就是针对你在特定区域住满的特定时间，就考量到空屋跟时间跟空间的关系，然后以及这个你是不是有罹患这些特定的这些疾病，然后有的话，他就会认定说好，你是一个公害病的那个受害者。所以这样的一个补偿制度，它其实到后来1973年的时候，变成一个国家层级的一个健康被害的制度。那它的设计一样，就是刚刚谈的是一定时间内你在某个区域居住，这是属于铺路要件。那你因为这个铺路要件，你有罹患了某一种特定疾病的结果。那这样的一个就是它重点是在那个裁员，那个钱是从哪里来。那它的设计就是成立，这是由一个行政法人的方式，然后收费是向这些工厂或汽车或是正特定污染者去收取这样相关的这个费用。所以我在这边做一个小结，是空污它其实刚刚处长谈到说，它的特性其实是有扩散性，可是这扩散性不是它是大家平均扩散，它其实会受到环境跟气候的影响。就像讲到最近中就是属于西部西南部这边的影响其实比较大，所以它其实它是受到这些气候跟空间条件 的影响，以及它受害每个受害民众它的是有差异的，包括说它是你是不是属于高敏感的族群，然后你居住在什么地方，其实都会影响到我们就是居民在这个环境里面的这个健康的风险。所以在我们在谈应变措施或谈这个长期的这个政策建立的时候，应该考虑到几个要件，就是第一个是我们在应变的目标的设定是要怎么去设定。刚刚谈到在六轻的事件里面，我们把目标变成设定在我们去怎么去收集证据，可是常重要的不是在于那个证据本身，而是在于说我们今天要这个紧急应变，我们到底要保护的对象是什么的，保护为什么要去保护他们。那在长期的这个政策制度建立上面，还就会包括说到，那今天我针对污染不是只是污染这个东西而已，它其实连带影响的是我们的这些健康这些危害。那我们今天如果把目标是共同目标设定在我们如何去保全这些健康的话，那这些相关的这些积极的目标怎么设定，然后你的指标怎么设计，以及这些企业是不是有怎么样的连带责任，其实都是应该共同讨论到。然后首先在这个 PM2.5 年均值在小于15的一个部分，可能在与一般民众他们比较没有空间关心到这个议题的，可能他们会感受不到说，这个小于15跟现在这个还有那个日均值，它现在的平均这个浓度的时候，大概不会觉得有什么特别的一个感受了哈。但是对于在我们一般有在关心的，你都会觉得说，这个现在空气品质这么糟的一个状况，大概是浓度是30，啊，我们要达到15的话，做了多少一个努力？然后在这里就说，其实一直在关心这一块的，像我们环保团体还是有他的教授还有其他的学者部分，会觉得说，15的这个部分是不是足够了？也有环团也有学者提出说，如果是比照美国标准的话，应该是小于12才对。所以这部分的话，他们当然是希望可以达到越来越多的一个为保护民众这个环境的付出的努力啦。但是但是定于这个事物的话，我想幸好这处长跟他们署理长官在定的时候也是很头痛，因为依照现在的现况要提到这个标准的话，其实在整个拿捏的部分能不能达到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啦。然后对于我们公部门的部分，就是提到其实我们会觉得一个很大的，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啊。在我们订立104年度在订立污防处的时候，那时候署理有帮我们做过一个模拟，就是说各县市的话有提出相关要减量的一个目标一个数量之后，经过模拟出来，其实我们所得到的数字是说，我们一线大概减量的那个程度的话，排名应该是可以属于前三名啦。但是我们那个减量的一个效果的话，其实是没有排在前面的。纵使我们减量的几乎在全国前三名，我们要达到这个目标还是有一段距离。当然就是说这个是要各县市共同努力跨区努力的部分来能够这个达到，不是单一个县市来做一个处理的。然后在有关于这些契机的部分，其实就是这个面临到这个问题之后，其实也是一个契机的。不管就是说在与环保团体还是老师们对这个题目这个讯息越来越透露的话，让民众们去做一个知道，因为这个民众们知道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
哦，因为我们公部门有时候在宣导的一部分，可能效果没有像我们环保团体或者是老师们替我们去讲会那么好。因为在改善空污的部分，并不是只有公部门来做，也不是只是只有从政工定位，就是工厂部门来下手。其实民众在相关的一个生活作息或者相关的一个那个消费行为的上面的话，都其实都是多多少少可以共同来做一个努力。所以说，在这个区块链受到重视，其实我们反而是觉得这是一个契机。哦，然后我们署里这边也支持，我就处长。我在这个地方，在今年的话也通过一个清新空气这个计划啊。其实我们云林县的话，在六月份也有通过，也是有参照这个前提去做一个做报到一个县长一个同意，也是有要求各县市各局处的话去做一个跨那个跨局处的一个处理。然后在中央的部分，就是有属这边的话有去订立一个跨县市的一个区域联网的一个部分，这个未来我们都会去配合，希望大家可以共同来做这一个努力，达到这个改善的一个目标。接下来的话，跟各位报告一下，就是今年度我们在十一月份的时候，那个期间常常造成一个止爆的一个原因哈。其实今年的话，我们的状况跟往年的话，其实会比较有不太一样，因为往年的话，在这个时间大部分都是东北季风已经下来的，所以那时候我们大概会受到境外的影响，还有这个东北季风的部分的话，通常不会造成那个比较超标的部分，但它会是在一个这个 PM10 的一个部分。但是今年度在十到十一月部分呢？十到十一月大部分都是 PM2.5 超标，这个时候这几波的一个止爆的日期的话，我们可以发现的，就是说不管它是属于台风的一个影响，还是有一个高压回流，或者是一个这个等等的一个先进形态，其实我们可以发现，大概就是风速比较慢，哦，比较慢的一个状况之下，它会做一个沉积，哦，当然如果是从东部过来的话，就会越过一个山脉之后沉积下来的话，会做一个累积，哦，从这边我们可以发现说这一波的话。这几天的这五波的数据可以去让我们分析，其实在地污染的一个影响，因为在这一波的一个影响里面的话，境外影响相对于是比较少的，所以说在于刚我们处长有提到，就这个本土的影响，它是约占了60%，境外占了40%之外，在于境外我们没办法努力的部分，在今天我们就要思考说我们怎么样去做一个处理，然后在这一波里面的话，其实我们也是在抓说，我们如果这个发生之后要怎么去做这个应变，我在应变的时候。在应变的时候，就平常我对一个管制，哦，我们已经有相关的一个管制措施在做一个推动，逐年去削减这个污染物的排放量之外，在紧急事件发生的时候，我应该从哪边立即来下手，哦，可以说让减缓这个对民众的健康的这个影响。哦，然后对于这个迁徙形态这个导入的话，其实就今年的话，我们副县长就是有提示我们这个很重视，他也召开过很多次会，希望我们邀请一些。那个比较气象学科的专家学者的话来做一个讨论，他也是希望说找出，因为一年初的时候一开始的目标我们是针对斗六，因为去年的话斗六是最严重的 PM2.5 止爆的一个原因，然后在麦寮的部分那是 PM10 的一个部分，所以说一开始年初我们是针对这两个车站在做一个研究探讨比较多，但是今年度可以看到这个区间的时候，发现其实在这五波里面，我们云林县止爆最严重的是鲁贝车站。哦，在这一波里面，其实鲁贝车站比斗六车站还要高，这是今年度让我们发现这个该要怎么去做处理一个部分，这是我们未来遇到一个现在一个要把鲁贝这个问题找出来，它的原因是什么？好，这个接下来的话，这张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PM2.5 浓度的排名，哈，在左边的这个前三名，我们发现我们鲁贝的话，其实在第二名跟斗六的话是一个第四名，啊，台西的话是在第二十名的一个部分。然后在过去，就是去年比较严重的时候，我们知道斗六曾经达到全国 PM2.5 大概是第一名的一个部分。但是今年度统计到十月，哦，我们其实比较高的是鲁贝车站，它排名大概是第二名，然后斗六车站是第三名。虽然浓度差异不大，哦，但是发现说，其实这一个在地的污染源的影响的话，我们是在做一个努力的哈。然后右半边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属于超过这个35%这个百分比的部分，其实我们。今天四个车站都要前30名的哈，但是比较严重的话都是在一个斗六跟一个鲁贝这个部分。哦，但是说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其实大部分从这个排名来看的话，大部分都集中在，配合三波指标，大概都集中在中部这个埔里、南投，哦，还有那个台中的话都会去它这个中埔车站的有常常一个超标。然后在这一波里面，其实二里车站，哦，这边排名可能不高，但是在这一波10到11月，其实它一直常常超标很严重，是它的浓度甚至有时候比鲁贝还要高，哦，所以说这是我们持续在做一个探讨的，哦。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说我们其实讨论到前面之后的话，现在在报告说我们其实这个就是平时长期的时候拟定策略要做的一个管制的一个对象，就是处长刚提到说我们要了解到污染的来源在哪里，
所以说我们有从这个 TEDS 里面去把我们这个抓出来这个相关的一个污染源头，在原生性的一个部分，我们可以左边看到 PM 的排放量，在我们云林县的话，每年大概是7000吨左右，在细悬浮力2.5，大概是3300吨左右哦。我们又把比较大的几个类别抓出来，大概就是说哦，在左边 PM 的部分是有关于一个营造业哦，营造业的部分，然后制造业跟还有一项是农林渔牧业这个部分，然后在右边的话，我们也可以看到在2.5的部分，大概也是路上运输业，就是汽机车的一个部分，然后制造业就是固定物还有一个农林渔牧业。所以其实我们可以发现，我们云林县哦，其实应该是农业县有一些特点，就是说农林渔牧业这个虽然它是一个中整，但是就是这边就提到我们农业可能是有燃烧稻草，或者说我们在休耕的时候裸露地比较大，然后我们在翻土的时候，翻完土之后没有马上去做一个在那个耕作的一部分，造成那个土壤松动之后容易更飘散更多的一个悬浮而已。所以这是我们这个所这个原生性的一个分析。那这个是衍生性的一个部分哦，衍生性的部分的话，它的原因就是因为会比较再复杂一点，它有一个主要是硫氧化物跟氮氧化物一个排放的一个部分，然后一个这个非甲烷碳氢化合物，再来就是不优系的一个部分。我们可以发现的话，大概主要如果是衍生性这个原它的这个前驱物的话，大概就是在电力业跟制造业，就是固定物这块会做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区块。所以说这个部分的话，应该是说我们也是要去做一个管制，因为这个它会飘散到其他邻近的一个地方去。所以在于这一波那个比较近风的话，我们也是在思考说，像距离我们比较近的，就是六轻这一个区块了，它这在当地排放这个部分，对于当地的衍生有没有造成相关的一个影响？因为苏里这边的办公室也跟我提过说，其实在我们那个龙背跟麦寮这个地方的氨的部分哦，氨的浓度的话，相对悬浮是算很高的。然后如果是氨盐的部分跟硫酸跟三酸的结合的话，就会变成一个衍生性的污染物的话，就可能25污染物 PM 2.5。但这个比例我们还在探讨，因为这个到底是转化了多少，那个涉及到了相关的一个做一个探讨。所以说其实这个我们从这个去做分类之后的话，我们就定立一个我们今年都要做一个消减的一个目标了哦。接下来这个部分的话，就是说我们有像我们所收集到的一个在于一个时间或者是平常去采样的一个结果，跟一个天气形态来做一个相关的一个结合。这个也是我们这个署里支持我们的一个有办计划去做的一个所采样所得到的一个结果。我们可以看到，首先看到上半部麦寮车站的一个部分，我们把它主要先区分成一个传输型跟一个自流型。自流型的话，大概就是一个风速比较小的一个部分；传输型的部分，大概是风速稍微大一点，会受到当时的风向，看是从比较北边还是从外海这边引进来的哦。我们可以看到左边这个部分哦，在于传输型的一个日夜的部分，我们看到日间的时候大概是一个大时的这是地壳元素在这一个数，这个贡献量会比较大。然后再来第二个这个优势力，从优势力上看，就知道这个是这个硫酸跟硝酸氨盐大概是衍生性的一个居多。所以其实我们所造成的还是在于这个两个区块。到了夜间之后的话，发现大概也是主要哦，这个是属于二次衍生性，可能就是它日夜间排放下来，可能这个有受到交通源的一个多多少少的影响，因为活动一天之后会留下来做一个累积一个部分的哈。然后在于自流型的部分的话，因为风速这个就不大，所以我们所刚好分析出来的一个分析的，大概可能就是二次衍生性的会比较多。当然它是从哪边慢慢飘过来，因为那个有时间性，可能是从其他地方传输过来，还是当地产生的，这个我们还在做进一步的探讨。这里是先展现出来，让大家知道大概这个讯息的哈。那在斗六的时候，不管是这个传输还是滞留，然后可以发现大概就是说这个属于二次衍生性的可能会机会会比较大一点的哦。因为斗六这个区块，我们可能这个部分的话，国内研究的比较久，为什么斗六这一条线它的浓度会比较高？当然它有受到一个地形两个山谷中间夹层的一个影响，刚好从台东那边飘进来之后，从埔里那边竹山一条线一直下来，所以其实如果我们发现我们斗六车上那个数值标的时候，在那比较浅之前哦，可以发现其实竹山它可能都会拉散，其实是有一个相关性的一个影响哦。这个是从以前研究都有发现这个现象，啊，以前在比较早之前的话，没有发现到斗六这一边的话，应该我们在推想会不会说受到一个二高开通的影响的话，有那个稍微多多少少的影响啊，因为这个移动，因为以前可能在10年前做研究那时候二高那条还没通，那时候大家都注意的是注意到竹山的一个。因为竹山那个路子真的是大家比较注意的。然后这个的话，也就是说，我们试着在计划里面去
去看一下说大概就是说这个来源是哪一些的一个部分的、哦、这几个的话我们这个有，其实这个就是我们计划里面有去采哦，采这几，我们有采了五个那个 PM2.5 管道的一个排放哦，它的组成。然后老师们试着就是说帮我们就是类似去区分一下，就是以元素特征元素来抓，来分是工业的来源，还是地壳的来源，就是地壳元素还是交通的来源。他有抓出来，就是说以我们斗六车站为例的部分，他抓出来的话，大概就是说因为这个有受到风向这个的影响哦，工业来源的部分在斗六车站其实也是算，其实是算比较高的啦哦，不管是在它比较东边还是西边的部分，跟比起来。啊，在西边部分可能地的部分，可能就是裸露地表或者是车型样子这个部分的话，就是会比较趋近一点。另外，这个是有关于麦芽的一个部分啊，这个麦芽也是依照这个方式的话去做一个分析了哈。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从这边看到西北，像这个我们看的就知道工会来源贡献量比较大，所以这个其实我们其实这几年我们原先做的研究还有梳理，协助我们做计划做研究，其实。这个必然就是说在于下风处所车道的浓度值当然会是比较高，所以在流经的比较下风处的话，刚好申请风向踩到的一定都会比较高一点哦。那这些做这些区别的话，都是其实要协助我们说哦，到底是要怎么做管，从哪边做一个下手。然后这一张的话，是我们另外把这个10月28到30号的把这个超标的一个状况给拉出来哈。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不只是我们云林县了，其实从那个时间的话，我记得在苗栗站，苗栗那边有一个车站，其实那时候有指标，就是不同的时序。哦，可能说那两天的话，有可能是说，那个比较苗栗那边先指报，然后后来的话高雄，然后变成在了云林县，可能就是那个气候被那个传输这样子浓度这样飘来飘去。所以，但是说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右下角这个区块，我们看到其实仑背车站其实都很明显，因为它就是比较早就先起来，浓度就先起来。反正它比较近的麦寮车站没有 PM2.5 没有跟着起来，这是有关于这个我们天气形态把它拉进来做一个那个再做一个分析啦。其实就是说这个我们发现其实真的受到这个天候影响的因素是蛮大的，尤其在没有风的时候，在这两天可以看到是盛行东风，然后我们这个右边的模拟图可以发现大概就是说那个风爬过这个那个中央山脉下来之后，这个城市就下来了。这是我们一个初步的那一个哦，初步所得到的一个结果。好、哦，然后另外的话，我们想说，为了改善这个部分的话，我们有在我们的尾班计划里面也有去做逆轨机的一个推断，然后我们有试着说，如果我模拟说，我如果把相关的一个污染来做一个减量的话，会得到多少的一个改善的一个成效了哈、哦。然后这个的话是。这个是我们一个属于的补助计划，他们里面有几个团队，然后逆轨机的部分是中兴大学这个团队去有去跑的哈，他也是利用我们这个 TED 的一个排放资料库，然后去做一个追踪下来哈。然后这边这个数字的话比较小哈，可能到时候就是请各位先进参阅书本的资料哈，我们会特别把这一个点源给框起来哈，是因为我们对于点源的话，应该是说这是比较。可以比较好控制的，然后因为点源它是大概是连续操作，通常都是24小时，但是对于线源跟面这个，可能它操作时间上面，还有一个参数它要去做一个调整，当然就是说这边所显示出来的话，大概当然就是几个比较大的一个污染的一个贡献来源，我们可以看到大概是斗六有一个福茂兴业哈，然后台化就彰化的台化厂，还有台中电厂哈，从这边看下来的话，其实我们可以从我们这个模拟的结果的话可以。看到大概就是说，这个其实反而是彰化厂跟台中电厂对这边的影响比例相对的大一点，但是在六轻麦芽法没有大家预期中的一个比例那么大。哦，当然就是这个模式都还在那个发展之中哦，这个数字的话哦，大家还可以再做一个讨论哦。好，那另外这个话，这个一个消减的一个部分哦，然后我们就直接看这一张了哦，因为我们是直接从固定污染源这个部分的话去做一个消减的一个做一个评估了哈。我们可以发现，就是说那个污染物减量5%的一个部分，然后我们改善的话，大概是可以，大概讲可以改善2%左右吧，哦。然后那个如果减量到10%的话，就是在那个4到5的一个部分，哦，这个就是说这个以后的话是让我们去做一个真的一个做一个决策，一个做一个参考，哦。另外到最后这边的话，跟各位报告就是说，我们有定了一个云林县定了一个悬浮微粒消减管制一个行动方案哦。其实这个就是依照署里的要求，也有去参考，未来也会再参考署里所颁布的
一个清新的一个空气检基呢，就在做一个修正哦。我们初步把它分成大概是五个面向哦。在于法规的一个部分的话，就是今年度的话，我们就是知道已经有稳定的有相关的自治条例跟加严标准哦。这部分的话，可能有些文字的话需要署理这边给我们指导，如果比较不适当的话，我们会去做一个调整，去做一个修正的哈。那固定物换原的部分，这是我们平时例行就在做的。再去一个审查，我们会在法规去做严格的一个审查，然后在集权管制也会去做一个相关的一个落实啊。然后移动也的部分的话，在柴油车的一个部分，在于六轻这个，我们有推一个空品进去，已经推了几一两年的啦。这个部分就是它进入的柴油车都一定要通过自主一个标章，就它到去确保它可以达到一个那个排放管制的一个标准。然后另外我们就是说知道这个垃圾车这个柴油车的部分的话，我们跟署这边争取经费，署也很支持我们哦。我们对于这个县内的话，是那个三期车之前的垃圾车、自由回收车的话，总共70几台，我们要去加上这个滤越剂来降低那个排放的一个排放的一个污染的一个程度。然后在机车管制的一个部分的话，我们也是有做一个哦，这个加码的一个补助跟配合署。真的，其实我们云林现在机车这一块哦加码很多，希望啊大家可以多多的话去，如果要申请补助的话，都可以来做一个。只要符合条件符合的，可以多多来做一个申请的哈。今年度对于20年以上老旧机车汰换的时候，我们加码补助，目前的话大概有申请的快1800台，哦，这个数量还可以再申请，希望大家可以踊跃一点。然后在于易晒员的一个部分的话，这可能是比较除了工地，哦，跟这个车险样子之外，可能其他就是跟民众比较有关系的，露天燃烧、农业操作，哦，裸地表可能家里不要有那个土地的话，不要让土地，这个是希望大家民众可以做一个协助配合的。然后最后一个应变，就是有提到一个校园空气，刚刚那个施博士有提到，就是本体的标准。然后最后我们那个风评不良的时候，就是我们有相当各个现在已经建立到一定要程序，因为以前 PM 的这个部分就已经有建立的哈，我们就是在2.5的话，其实就是沿用这个来做继续一个推动。那未来的话也会配合署理定的这个标准，就做一个相关的一个修正哈。跟大家报告说，我觉得会我自己会参与这样子的一个议题的讨论哈，首先是来自于我们的下一代哈，那这个跟我们在环境问题上面所要特别看重的一件事情叫永续发展非常有关，因为永续发展谈到的是其实是一个环境正义的实现，那环境正义常常会强调一个部分就是那到底我们对下一代如何做一个交代哈，所以刚刚前面我们施博士特别提到说这个长期的好跟短期中间的这个差异，假设我们在长期的上面如果一直没有去思考，只想做一些短期的就是政策马上有效可以看得到的这个部分，那这个问题只会继续延迟，然后特别对我们下一代就没有办法完成这个环境正义的一个交代。好，那这个是我们几位朋友常讲哈，119哈，这是我们在这个月初哈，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刚刚有特别提到说哈，有几个车站，那以我们这个云林来讲哈，刚刚我们科长特别提到说，哎，我们仑背车站其实是在这几波里面哈，那据说我们今天算是比较好的状况哈，大概到2829可能要进入第七波的止爆的这种情况哈。那可以注意到说，今年的一个特性好像是特别是因为我们的风速变。啊，就是相对的低哈，啊特别受到所谓高压回流了，也就是说那个气候啊，我们的空气这个扩散条件不良的这样一个影响。好，那但是我要提醒的就是说，这件事情对我们民众来讲看到的是这个，怎么又止爆了？而且呢，好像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结束，我们就只好等到这个冬天过去了，然后可能到明年来春以后，可能是不是可以解决这样的问题？那这样子的情况的结果，当然大家会一定会对政府的作为哈感到不满，好，感到不满意。好，那这是我自己在我家中附近哈11月初的时候，好一早，我们的朋友就马上传来这样的照片给我们，这是我们最近常常体会到。好，那这个其实也凸显一件事情。这个在北部的朋友，因为遇到这样的事件的情况相对比较少，所以包括我们的环保团体哈，也在这事情上面哈，也有不一样的意见哈，就是这个中南部的团体对这个事情已经吵得天翻地覆了，可是相对来讲，好像北部团体的事情相对反而不关心，而且他还担心说啊，万一我们如果把因为要求这件事要求 PM2.5 的改善，而要求这个能源上的改善，那会不会影响到这个比方说一些反核运动呢？的节奏等等，好，这个都在这个讨论里面哈，被提醒到哈。那你看那个这个情况到这样，可是我们在其他的部门，比方说教育部门，在这事情上提醒，我在当天去看，事实上基本上是没有，
而且很多学校虽然教育部规定要挂空气，我们环保局教育处也特别提醒，可是那天连一点警示都没有。然后啊，接下来有很多的运动会也都在这段时间哈，就不断的在举办哈。那这个是在我们今年这个三月底的时候，那就是这个刘金伟立委他们这边哈，也协助我们一些妈妈们哈，再加上因为他们关心到这个议题，所以我一直说这个 PM2.5 的问题哈，绝对不会只是一个科学技术上解决污染的问题，它一定牵涉到我们主观的感受啊。可是这个主观的感受如何化解民众的疑虑，而不是只是一直告诉他说啊 PM2.5 啊这个问题啊不严重，我们过去好像已经有改善，那到底怎么样让我们民众可以真正安心，这个也牵涉到我们一些具体的选择哈。那像刚刚这个我们这个科长已经讲那个数字了哈，那虽然我们环保署现在目前今年的他希望能够达到15好，但事实上我们这个过去几年来哈，大概都是到30几好，这个特别以斗六车站然后嘉义车站这个部分好，那排名当然我们云林啊嘉义好，特别感受特别明显哈，特别感。那这也是我刚刚提到的说，可能跟我们这个北中南的区域，或者是东部跟西部啊，在这边事实上有明显的一些差异。好，那当然这个过去这一年哈，也教育部哈，还有我们的教育处也都事实上有在做这件事情。那可是好像我们大家还是不满意哈，比方说这个嘉义哈，他们就自己推出了这个六色旗，跟这个中央所定出来的哈，事实上是不一样。那到底哪一样是比较好的？可能也很少有真的具体的沟通跟对话哈。那这个是啊，我们现在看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可是当天好，我们只得到这样的一个数字，这个是这个环保署所推的环境即时通的这样这个网页。那你看敏感性族群减少户外活动，可是这样的一个建议是不是能够满足我们好民众在这个我们对环境资讯的这件事情上的敏感度哈，可能也有待加。然后当然有很多的团体也都关心哈，不管是绿营或是蓝营，好。那这个是大概是这几天在我们网络上面一直被广泛的传输的一张照片哈。这个是因为就是在11月中的时候，那这个半夜的时候，我们这个各位看得出来，我们中部地区特别明显。好，那虽然北部也没有非常的好，不过相对而言，大概可以看到这个区块。好，那所以在这个民间所传输的这样的团体，特别拿来跟宜兰做比较。也就是说，因为我们的海边这边有一些政策上，过去产业上的配置选择了在这个地方，所以导致这个刚刚我们从科长所得到数字也知道说，这个在地本身的，特别是工业性的污染源，它大概一定会影响我们现在的空气品质。好，那这个是民众现在所看到、所感受到的。好，那当然，现在我们对工位的越来越重视，好，那对我们的身体健康越来越重视，好，也注意到，那可能这个东西可能比食安的问题更迫切，好，那等一下我们余尚龙医师会针对这个部分也会再做一些分享，那台大的校长杨盼慈医师那特别谈到，那我们这些年的这些像肺腺癌这方面的，这个是我们民众所关心的部分，那可是这个环境议题又偏偏不是只是医疗界可以解决的，那所以你要做一个真正的一个公共卫生的改善，那可能不能只靠我们的这个卫生部，对不对？啊，可能我们的环保部门或者是经济产业部门，我们可能也都要投入。好，那这个我就不再多说，我们等一下医师还会特别讲。那这个是可能是大家关心的，好，那庄敏杰老师他提出了这张图以后，引起各方的争议跟讨论。那到底我们的排放源是哪些？好，排放源是哪些？好。那我特别愿意从这个治理跟统治这个来做一些区分哈。那所谓的治理，它其实是一连串的一个管理机制。那它跟统治最大的差别是，统治过去我们常讲的是由上而下的一种，就是说好，我决定这样子做。可是那治理呢，它绝对不会是只有一个部门来做哈。所以治理有4个特征哈，一个它不是一个整套的规则，也不是一个活动，而是一整个过程。然后它不是强调控制，而是协调，也就是。把各个部门，比方说上一波的这样子的一个止爆的过程，那因为这个环保署协调了我们那个台中回绿发电厂做适度的一个降载，到底是不是有改善？那这个本身就是一个协调的一个过程，而且它绝对不会只是公共部门牵到私人部门。好，所以为什么我们李县长他要求这个我们六轻的这个部分，我们的电厂是不是能够做适度的降载？好，那这个一定是也需要私人部门的一个合作，当然也包括民间团体。好，那当然也不会只是一次
好像开个会就解决了，它是一个持续不断的、连续的一个过程哦，不管是紧急应变的部分，或者是长期的制度的一种改善。那所谓三制呢，就是让大家来做合作管理，然后让政治、国家跟市民社会啊达到一种真正的一个平衡，然后真正大家觉得满意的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它基本上有这个合法性、透明性，这个问责性哈、法治面回应跟有效性的这些特性。好，那简单的说，如果我们作为一个公务体系，在面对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在治理像尤其像空污这样的一个议题，我们绝对不能只思考说我怎么样只提出一个技术上那个方法，好像就可以做有效的改善，那是不可能。那这一定是需要透过这些资讯的公开透明，然后需要透过法治的这样的过程，需要透过相互的互相的对应对话，然后才会真正达到那个有效性。那这个是我们在今年这个那个开会的时候，我想处长应该记忆深刻哈。有我们一个新住民的一个妈妈，她就在这个地方，她开始觉得说，怎么我从中国来，然后我们中国人的问题很严重，没有想到我们来到台湾，那我们的问题还是很严重。她一直认为说，台湾是一个相对进步的国家，好，那我们在环境品质因为相对看重，可是她却看不出来说，哦，我们在这个地方的改善哈有。所以我们那个回应的部分是不是也有待再进一步哈？那是今年6月6号，我们在全台湾，特别是中南部，我们发起了各地的这样子的一个游行哈，也都是为了凸显这样的问题大家的一个关心啊。但是这个过程当中，也有一些行政部门努力，包括我们那个晋商社媒跟石油交的这样的自治条例。好，那这个当然这个过程中也很特别了哈，很快的通过。那可是后续，那又的这个中央啊，可能又有一些。不一样的一个回应。好，那包括说这个发许可证这件事情，中央认为我们地方政府应该可以就许可证的事情做一些自主的部分，可是呢地方在当时的时候却做了一个相对来讲民间比较不满意，说啊把它延长啊，不是延长，就是说维持过去哈一次发两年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好，那结果环保署也宣告了我们这个晋商社媒石油家的这个条例是无效的。好，那相对这个回应，好，那可能你可以看得出来说，原来地方政府跟中央政府中间，它也有他们在治理上，他们彼此中间的一个落差哈。那这个是前几天，有我们台中市的环保局长哈，洪振中洪局长，他到了这个特别的媒体，还是网络的媒体哈，来投书哈，说请还给中南部呼吸的自由。他特别提到说，地方政府的方面努力没有得到中央的善意回应，然后他也认为说，署长对于这个台中电厂这个所谓的解析哈，可能有问题。好，那也非常感谢我们的处长，也马上就针对这个事情做回应，就说，哎，其实这个是需要中央跟地方共同努力哈。那当然这个有本来又就有一个机制是可以去协调。好，那特别在结论中，这个处长提到，空气品质的改善是要急之急行，要对症下药。好玩的地方就是在说，大家在网络上面哈都得到了这样的讯息，可是我们在真正的治理上面，我们有没有办法真的得到一个即知即行那个有效的那个工作，就是我们刚刚在讲治理的那个有效性上面。好，那我个人把我们过去这一年多来这样子的一个我做了一件，我认为哈，如果在 PM2.5 在这个三值上面，就像刚刚我们世博士谈的，它有些是短期性要做的，可是长期性的架构如何建立，我认为需要从这几件事情先来看。第一个，资讯如果没有正确，没有真正达到有效的公开，特别是那么难读的一个空气污染的资讯，包括空气气象等等这些资讯，是不是我们可以有更有好的方法来把它做好的一个公开？再来，中央跟地方如何合作？再来，公司部门，这个公司部门不只是政府跟民间，也包括了这个民间里面也包括了企业跟我们其他的民间的团体。好，那最后这个还是牵涉到一个价值性的选择。我们选择如果是一个长期性的，那就不会只是。头痛一头，脚痛一脚的一个短期性的一个做法啊，那这个是在我们公共治理上面非常重要的一个选择哈。那所以我再次的强调说，善治它本身是一种合作关系，是政治国家跟市民社会的一种重新建立那种调整的关系。可能这个过程一开始我们会觉得很痛苦，因为大家彼此不适应。好，可是我们如果没有办法去建立这样的关系，我们可能永远都没有办法解决像空污这样子的一个困难的一个。